来吃这个面。这个吗？面。还有，加个鸡蛋。来。还有。挂了，下一位。一个鸡蛋。后面老板，哎，我这个面吃了，这个，哎、啊，吃了，这个我知道，然后你帮我加个，这边有要的吗？啊？这边有要的吗？什么东西？这边有要的吗？我没有，我选上面的料，报一个鱼饼就好。辣椒呢？啊，辣椒有，鱼饼是多少钱的？一块啊。哦，这个总共多少钱？2.5块。哦，可以。OK， 好，下。2.5块，你也看看。好。啊，好呀。Yeah.